现在正是吃西葫芦的季节，今天分享超好吃的新做法，少油低脂，简单营养又解馋。这做法我可以连吃一夏天都吃不腻。首先两根西葫芦擦成丝，再准备一根小胡萝卜也擦成细丝。胡萝卜和西葫芦水分含量都超级高，我们要加盐杀下水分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更好吃。抓拌均匀，腌制十分钟。再准备四颗鸡蛋，放入碗中充分搅散。锅里面少加点食用油，油热倒入蛋液，再快速划成小块，炒好之后盛出放凉备用。再准备一大把木耳，泡发之后切碎。西葫芦腌好之后，我们充分挤干水分，再放入碗中，用筷子调散，倒入放凉的鸡蛋，切好的木耳，再加一把葱花，然后加个十三香鸡精，爱吃辣的再加一些辣椒粉，再加少许小磨香油，搅拌均匀，馅料就调好了。准备一打饺子皮，我们把饺子皮擀开擀薄一些，擀到微微透明就可以了。买的饺子皮非常干，我们在边缘抹上一层清水，这样才能够捏起来。中间放上馅料，再用包包子的方式进行收口，收口处捏结实，防止露馅。因为饼皮非常薄，我们把收口放在下方，这样可以防止破皮。开水上锅，大火蒸六分钟，香喷喷的西葫芦包子就做好了，个个薄皮大馅，薄到透明，看起来就非常非常的诱人。这样做出来的西葫芦包子，饼皮柔软筋道，里面的馅料清爽鲜美，特别好吃，而且少油低脂，多吃也不怕胖。毫不夸张的说，我一口气连吃八个都没过瘾。做法超简单，喜欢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